新伴奏啊，就到了，来重来一下。来点点赞歌键吧。你们进来，你赞赞点，这个你伴奏好像不太对。来，再重来一下，我就不信我唱不了。等一下。 再重来一下，我就不信我唱不了。这啥伴奏？谁奏的？下架。欢迎过来，你欢迎过，这欢迎你姐姐你火哥哥，进来赞赞你点一点，你来听我们唱山歌。 手原来是大风吹倒梧桐树。这团队叫做马追某人，你来你听我开过声，这欢迎你们走进来，祝你们好玩时又开心。你们喜欢你听山歌，你进来你赞赞你搓一搓，要是喜欢我们呀。 你关注再点一个，哎，这个伴奏可以啊，点赞着吗？我看一下谁唱不了啊，就开除谁。哎，你的名字嘛叫小九，你来你听我你把过后，这团队来了你这么多，你到底是流氓还是走？哎，师傅，你听我你说，你带着你九儿我唱山歌。 你好多的人，你给我你找个这小帅哥。这大风吹了嘛梧桐树，这意义你最想小少妇。要是山歌你唱不成，我今天就把你开除。 来，加倍点点赞。这人家刘洋嘛有细腿，这哥哥你打扮的都很美。你再来看看你鬼样子，我看见你我想流眼泪。你进我来，你该明白，我和你是个小女孩，所以揣进你不成熟。 我感觉打开来，你黑死你！哎呦我的妈！这秀儿，你听我说，这听说你最会你唱山歌，这旁边站个你找得住，这咋个说你俩是同学？ 火锅哦，等我一下，你找得住来吗？找得住，你最爱你去找这小少妇，这团队多少个女同学，你今天你实话你来说出。唱歌是什么？ 叫得住，有人说我爱小我，老板你听好，你是我的顶梁柱。今天。
下再讲。现在啊，像是一个人，我跟着你老板来闯四方。哦。这自己长得嘛高又高，你来你跟我唱小调。这团队美女嘛这么多，你觉得哪个嘛他最骚？听我讲来，你听我说，自己也是嘛海胆着。山歌一首我来唱，我叫你感觉个个都有一点。差不多是吧？你曾经是那么的队长，你身边你多少大姑娘？我今天唱歌再问问你，这智取哪个嘛最漂亮？只群娘娘们长得美，说是你逍遥嘛有滋味。之前虽然嘛当队长，现在看着哥哥娘娘们都恼火很。瞅你这三胡练习了，真的。个个都听过我的。这小磊嘛也帅气，我听说你存钱嘛洋气气。我唱首山歌问问你，哎，如今给时代存彩礼。如今没说喜欢他，你听我跟你八卦啦。我自从要说嘛存彩礼，都没有人给我把礼物刷。小琪琪呢？你小琪琪来嘛小琪琪，这八台相机都找不到你，这马磊磊要存钱来娶你，你到底觉得嘛给可以？这老板你来你听我说，你听我爱你讲下落，你这个色情就不合适，你28等他凑到了，我娃儿就喊叔叔了。对了，别等他凑到。这样子，你两个，哎，回来。我知道你两个也相爱，哎，但是你不能嘛在一块。这今天我就嘛来做主，你有什么要求你提出来。你好好讲什么要求，万一他同意呢？都说要来嘛存彩礼，你来听我讲仔细。28万吧不能少，这还要这房子跟车子。这婆娘你要是娶回去，这又是你姑娘又生儿子，哎，这点彩礼嘛应该给，哎，小磊你说嘛给同意？我每晚网络谈女朋友，要谈钱财我也有。我自从玩了嘛网络后，我讨个媳妇要靠众筹。哎呦我的妈！哎，你谈过云南的跳竹歌，也谈过这山东的挖机歌，哎，你听豆豆我告诉你，哎，再来你谈过这皮婆歌，哎，不准皮婆歌。你师傅你来你听我说，你教我弹皮陀歌，只教我指点你小身板，我2天就捉他打死了。钱这一块呢是没办法，你再看你有什么优势。来，行，来音乐先停，音乐先停，就是我知道你两个现在不能在一起的原因了。你呢就是担心彩礼，对吧？对，你呢凑不起彩礼。对。人家都说我是网络上的最牛的媒婆，这个事情我得给他们，七七啊，就是关于彩礼这一块儿，就一个子儿都不能少，是吧？不能，不光不能少彩礼1个子儿，房子车子儿也不能少。套房。能。
上，我说小雷呀，你赶紧把这办法想来买还哟。今天你来做媒婆，你来帮我办法想着。小雷我也没有钱，我说窦老板，我也不知要咋做哪还哟。哦，我知道了。哎，七，你听我说，要是他彩礼凑得着，你就必须嫁给他。我说小七七，你说这话给是何来买还哟？是不是真的？你花椒树也是麻噜噜，你来听我来唱出。我是给他做婆娘，我说师傅呀，我不能背着他我给当保姆来还有。不过要彩礼，他还要会做家务吗？这酒吧里面全是鬼，要不你花呗都没退，你就花呗想办法。我说小雷呀，实在落袋也能醉了买还有。嫁进大山要3天，走出大山要3年。他不跟着小雷我说老板呀，我也怕他把我嫌爱还哟。